水嘛吼，抓来是一只鸟啊，好啾啾。啊，这首歌较悲伤一点嘛吼，因为伫清廷吼，迄、个清清朝时阵，甲咱挂入去日本的迄个时阵，台湾都陷入一个困境吼。那就敢那咧讲，咱台湾人顿时找无家己的收同款，啊，三更半夜了嗲，但真的要躲起来哭，都不知道躲到哪里去。诉说这种心里面的苦，这是台湾的一个比较当时比较辛苦的一个过程哈。那我用一种比较吟唱的方式来展现，来唱给大家听，就叫叫好好去唱。这些歌谣慢慢也会跟着没落，所以咱们安那传统的一代来听是一个课题，是真重要的，甚至无甚至。